来念台语囡仔歌。月娘月光光，四。月娘月光光，骑马过南塘，南塘未得过，掠猫来抵过。抵袂着，举得过，吐马腰，马腰喙开开，梨仔换脏水，脏水好热乎，海甜羊冰猪肚，猪肚冰炼长，火锤换火管，火管好分风，老婆拍老公，老公电去死，老婆偷跳米，跳几斤？华语解释：台语儿歌《月亮月光亮》4。月亮月光亮，骑马过南塘，南塘过不去，抓猫咪来代替，带不到，拿竹竿戳老鹰，老鹰嘴张开，斗笠换蓑衣，蓑衣好遮雨，杀猪羊，翻猪胃，猪肚翻过来。火快换吹风管，吹风管可吹风，老婆拍老公，老公装疯去死，老婆偷卖米，卖鸡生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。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